与此番出征，必是一场血仗。听闻这宝华寺祈福很是灵验，只要叩首999次，便可求得一串庇佑心上人的平安符。只要我诚心为阿玉祈福的话，上天一定会护佑他平安凯旋的。冉冉，此去若是能平安归来，我定向父皇请旨赐婚。林冉，你在这干什么？阿玉，小姐，大殿下他怎么还带回来一个女人呀？皇上驾到！万岁！万岁！平身。谢陛下。谢父皇。传旨。裴玉接旨。儿臣接旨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皇长子裴玉品行大端，战功卓著，可堪君臣大任。今授予册宝，立为皇太子，正位东宫，钦此。谢父皇。他在战场上救了儿臣3次，若不是他，儿臣怕是早就命丧于敌军刀下了。什么救不救的？云烟与义兄本就同生共死。小姐，大殿下明明与你有婚约，怎么还可以当众牵其他女子的手？简直太过分了！不是说大殿下回来就要迎娶林家女吗？这是何意啊？我也听说两人情投意合，出征前便定下了婚约。这云烟是何人啊？一介女子，居然混进军营堆中，也不害臊。我与你们这些深闺女子可不一样，我志在天下，才不会拘泥于你们那些闺中礼节。闺阁女子庸俗不堪，眼里没有半点眼界与格局，全不如云烟洒脱自在。裴玉不过数月回前，已经变得如此忘恩负义，薄情寡心，是我林冉错看了。父皇，儿臣与云烟两情相悦，早在战场上便私定终身。儿臣特向父皇再请求一个恩典，请父皇为儿臣与云烟赐婚。啊，赐婚？求父皇成全。裴将军这是何意？你我二人当初义结金兰之时，便说好只论兄妹。况且云烟现在一心为国，无心姻缘。我裴玉此生唯一的心愿便是娶你为妻。那林姑娘怎么办？我都已经听说了，你们二人早有情谊，更何况义兄，你是知道我的，云烟只做正妻，绝不做他人妾。云烟，别冲动，我为你所求的便是正妻之位。至于林冉，他若是懂事，姑可以让他入东宫做个妾室。裴玉，你想清楚了，你这次出征带的可是林家军。父皇明鉴，林家军是父皇的军队，本就应该听命于父皇。他林冉一介女子，手握虎符，难保没有反叛之心。反叛之心，真是可笑。我林家若是要反，何须等到父兄尽数战死的今日？既然是你先忘恩负义，那便休怪我不讲情分。之前是我不懂情爱，才错与你许下婚约，直到遇见了云烟才明白，之前是多么的荒唐。我从来没有见过如她一般的女子，率性洒脱，聪颖过人。我裴玉此生只会娶她一人为妻。念在相识一场，我可以给你一个妾室之位，但正妃必须是云烟的。陛下，臣女与太子并无半分情谊，所谓私定终身之事，皆是民间传闻，不可信。
既然太子殿下已经寻得意中人，那还请皇帝陛下就此机会还民女清白之身，好让民女另择他人。除了姑，你还想选谁？姑能让你做妾，已经是看在你交出虎符的份上，你不要得寸进尺。云烟姑娘一介布衣，尚且不肯与人为妾，可殿下如何以为我林然身为将门独女便可伏低作小？我虽是闺阁女子，可我也知礼仪廉耻，绝不能任人践踏。我林然今日在这里预祝殿下得偿所愿，抱得美人归。林然，你随朕来。林然，你林家占据虎符20年不肯上交，你可知罪？5年前，父兄战死烟云关，一夕之间，整个林家只剩我一人，而如今虎符已落裴玉手中，那皇帝对我也没什么好顾忌的了，我只能靠自己。臣女知罪。林家军是本朝实力最强盛的军队，你这个林家遗女不走，朕寝食难安。秦国来信，秦国皇帝有意求娶朕的嫡亲公主，朕准备收你为义女，封你为安和公主，在太子成婚之日一同赴秦和亲，办一桩双喜临门的美事，你意下如何？看来我若不答应，今日怕是走不出这座皇宫。这裴家父子，子无情，父无义，真是讽刺。谢陛下圣恩，臣女领旨。恭迎大小姐回府。小姐，您跟太子的婚约，京中谁人不知？如今婚约废了，你还要去伺候那秦国老皇帝。听说他年纪比你大了40还有余，这不明摆着欺负人吗？小姐，我们怎么办呀？翠儿，起来。翠儿，带着我的玉佩去林家军营。我父兄为他裴家血染疆场，他裴氏父子却忘恩负义，卸磨杀驴。既然他们要鱼死网破，好，那我便跟他们破到底。爹，大哥，裴氏皇族忘恩负义，他们不仅当众羞辱我林家，还要将我送去敌国和亲。这样的大周朝，林家还要守护吗？第16签。阿弥陀佛，林施主，你求的只是半签，劝君莫做等闲事，回首方知心是空。师父，不知这签是何意啊？或许你父兄愿你一生平安，并不愿你一身涉险。若这是父兄的意思，冉冉定会周全己身，妥帖行事。可若是裴氏皇族不给我生路，我便率领林家军杀进了泰安殿，换了这江山。阿弥陀佛。多谢师父。林施主，当初你曾在佛前叩首许愿，不知所求可如愿了？往事已矣，不提也罢。林冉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怎么就这么迫不及待的想要见姑啊？太子殿下误会了，臣女来此是为祈福。姐姐自幼便养在深闺，遇事便只会求神佛保佑，却不知真正能够护佑自己的，只有手中的刀剑。林冉，你看清楚了吗？这就是你和云烟的差距。姑是太子，是未来的大周天子，身边就应该是云烟这样心怀家国的女子，
而不是像你这样的庸脂俗粉。心怀家国，我林家世代为大周浴血奋战，到头来还比不上这个外来女子的几句吹侃，你还真是野帮心下。义兄，这是你跟姐姐的同心结吗？冉冉，我裴玉这辈子只爱你一个人，如有心变，天打雷。我信你。原来义兄喜欢这样小家碧玉的玩意儿，只可惜云烟只会战场杀敌，做不来这些。云烟，这些都是不值钱的破烂玩意儿，我当初随手挂着玩的。你要是不喜欢，我现在便烧了它。云烟，我裴玉此生只爱你一人。天家无情，果真不假。参见安和公主。免礼，快快请进吧。小姐，昨日册封你为公主的圣旨才下来，今天咱们就举办庆贺册封的品茶宴。若是皇帝知道了，会不会觉得您太心急了？就是要让他觉得我们心急，这样他才会认定我已经接纳了公主封号，同意和亲。只有让他放心，我们才好带着林家军离开大周。小姐真聪明。走吧。要说这林冉也是因祸得福，虽然丢了和太子的婚约，却得了个公主之位，这有什么？还不是那个叫云烟的厉害，一个平民女子却能入太子法眼，真是飞上枝头变凤凰了。是啊，嘘，别说了。快走，快走。今日是私宴，诸位随意。太子殿下到！他来干什么？听闻姐姐封了公主，义兄便带我来瞧瞧。好浓的茶香啊！姐姐当真是厉害，不像我，除了舞刀弄枪，什么也不会。不必羡慕别人，姑就喜欢你舞刀弄枪，那些俗女的玩意儿无趣。从前，裴玉只说了一句不许女子舞刀弄枪，我便放弃学舞。他说他喜欢女子知书达理，我便拼了命学习琴棋书画。冉冉，我最喜欢你温柔贤惠。虽然你父兄没了，但是有我在，你不必再学那些马上女子的舞刀弄枪，我会护你一生周全。裴玉，我为他放低姿态，失去自我，当真不值。义兄是说姐姐庸俗啊？对不起啊，姐姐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这个人说话吧，一向比较直率。云烟姑娘，如今你与太子赐婚的圣旨还未降下，你不过是一介布衣罢了。见了本公主，难道不需行礼？本公主尚未发话，你如何能做？安和公主好大的威风啊！
倒是让姑想瞧了。云烟是不依，那姑这个东宫太子的话，可入得了公主的耳。来人！安和公主顶撞太子，又欺压对社稷有功之人，按照大周法典，鞭笞100，就地执行。裴玉，夫人碰我们家小姐，放开我！林冉，我知道你仗着林家的军功跟父皇求情，才换来这个公主之位，就是觉得只有这样，才配嫁给我。别自作多情。不过姑的太子妃只能是云烟，你就算做的再多，也只配做妾。裴玉，我告诉你，我林冉绝不会嫁给你，今生来生，生生世世都不会。还敢嘴硬！看来今天必须好好教训教训你，免得你日后入了东宫分不清主次，仗着公主身份欺压云烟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听不懂姑的话吗？放开我！很可爱，好端端的。安和公主得罪了。谁敢？义兄，要不然还是算了吧。姐姐毕竟是公主，如果当众对她用刑的话，她的名节可就毁了呀。你心思单纯，不知道林冉这种女子最有心机，才刚封了公主，就想处处压你一头。这日后入了东宫可还了得？我今日不好好挫挫她的锐气，日后我忙于政务，她必会欺负你。太子殿下对这云烟姑娘当真不一般啊！哎呀，只是可怜了安和公主，之前与太子殿下那般要好，如今却被这般羞辱。安和公主这是不服，姑就是要你牢牢记住这次惩戒，若还敢再犯，绝不轻饶。动手！你敢？殿下，公主这衣服太长，实在是不方便行刑。那就把裙衣脱了再打呀。什么？公主，您是自己脱，还是奴才帮您脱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为了一个来历不明的女人，裴玉这样折磨我，我父兄就在天上看见了我，非我不论忠义，而是他裴家欺人太甚。裴玉，你敢？我有何不敢？今日我便要亲自动手。裴玉，你真是疯了！我是林家独女，又是皇上亲封的公主，你要是敢对我动用鞭刑，留下疤痕，皇上不会放过你，我林家军更不会放过你。林家军，林冉，你还是一如既往的蠢啊！姑以前对你百般呵护，不过是因为你手中的林家军虎符罢了。如今虎符在我手中，林家军也并入了姑的东宫6位，你觉得姑还会像以前那般对你委曲求全吗？裴玉，原来你其实从来都没变过，只是我太蠢，没有认清你的真面目。林冉，没有了林家军的庇护，你什么都不是。姑乃大周的太子，无论怎样惩治你，你都得受着。你放心好了，今晚姑就去面见父皇，帮你请一个东宫侧室的席位。你身上这疤痕姑不在乎，只要你以后好好侍奉姑和云烟，姑会赏你怀上姑龙种的机会。殿下，求求你放了小姐！别求他，裴玉，你今天
如此欺辱我林家，一定会付出代价。好啊，那姑要看你能嘴硬到几时。小姐，李冉，姑最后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只要你求饶，姑还可以考虑放你一命。绝无可能！不识抬举。住手！小姐，霍将军，快救救我们家小姐啊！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被林家赶出来的丧家犬啊！殿下今日所为，不知陛下知道会作何感想？你还真以为自己是林家的统帅啊？你现在给我提鞋都不配，还敢拿陛下压姑？臣也是为了殿下着想。东宫之主当众失仪，不敬皇亲，传出去有损，可是皇家体面。大胆！你敢威胁姑？臣不敢。李冉现在是戴罪之身，这100鞭笞才多少？你竟敢擅自带他离开，你眼里还有没有公归王法了？当真以为自己能无法无天了？姑命你现在立刻把他放开！我不放又如何？殿下若是还想动鞭子，就别怪臣以小犯上。殿下，陛下宣您回宫。霍廷，你别忘了他是姑的人，他会作为姑的妾室嫁入东宫。至于你，姑会让你尝到顶撞姑的后果。走。小姐，你醒了。小姐，小姐，感觉如何？今日之事，多谢了。小姐，喝药吧。让我来吧。霍大哥，怪我糊涂，当年竟被裴玉2、3句软话蒙骗。轻易便同意了换掉霍大哥的林家军统帅之职。如今想来，裴玉早有谋划。霍廷是父亲的亲传弟子，对林家忠心耿耿，而只有撤去霍廷，裴玉才能更好地控制林家军。霍大哥，对不起，当年若不是我，你也不会丢掉林家军统帅之位。统帅之位是我自愿放弃，与小姐何干？只是如今裴家太子这样对你，你还心目于他吗？裴玉这等忘情负义之辈，配不上我林家女子。霍大哥，我有一个不情之请。明日我需要你带着林家军离开大周，不过此事若有闪失，恐怕就是灭九族的重罪。你若是不愿意，小姐，霍廷性命都是林家的，没有什么愿意不愿意，只要小姐开口，刀山火海，无所不从。明日小姐尽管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霍大哥，快醒起，快醒起！裴玉以为手握林家虎符便万事大吉，可惜他忘了林家军只听命于林家的血脉，没了我，他的虎符便是废铁一块。父亲、兄长，
是他裴家父子无情在下，那就别怪我林然不义在后了。太子妃觐见。恭贺恭喜太子，恭喜太子妃。多谢。安和公主到。父亲，兄长，若你们在天有灵，便保佑冉冉吧。林冉，姑就知道你舍不得这东宫妾室之位，昨日还嘴硬不肯松口，装的一副清高样，今日还不是乖乖来与姑成婚了？谁说我今日要嫁你？林冉，你非要口是心非吗？你不嫁给姑，穿喜服做甚？姐姐自小在闺阁里长大，说话向来弯弯绕绕，哪像我们沙场女子，有什么说什么。依我看，姐姐怕是不甘心做个妾室，才故意这么说的，好让义兄顾念旧情，好心软让她做太子妃。姑与你进东宫，已是格外开恩了。你若是再用这些不入流的手段争宠，姑定不轻饶。你既入东宫，便收起你的公主做派，跪下，以妾室的身份，给云烟这位东宫主母行跪拜之礼。算了，义兄，姐姐她毕竟是公主，所谓跪拜，不过是个仪式罢了。你知道的，我向来不计较这些。她本就是个妾室，给你下跪行礼是应该的。说是连这种最基本的礼节都不懂，那日后还指不定要怎么以下犯上。林冉，别给脸不要脸，姑再说一遍，跪下，否则……否则什么？否则太子殿下还要在这泰安殿再当众打我一次不成？昨日是你活该，林冉，你既然这般桀骜不驯，那姑便再惩戒你一次。来人！来人！在，把他给我按住！裴玉，你敢！姑有何不敢？你进入了东宫，就要遵守东宫的规矩。我是秦国未来的皇后，谁敢动我？今日你这般待我，难不成是想挑起两国战端？你什么意思？今日是我与秦国皇帝和亲之日。不可能！你若和亲，姑怎会不知？今日明明是你与姑成亲的日子。哦，姑知道了，你定是觊觎太子妃之位，所以才故意用这个借口来威胁姑。林冉，你别妄想了，想当太子妃，不可能。我与秦国皇帝和亲之事早已昭告天下，你若是不信，一问便知。够了！你以为姑会信你的鬼话吗？你说这些，不过是想引起姑的关注罢了。姐姐，就算你想争太子妃之位，你也不该糊涂到拿秦周两国的邦交来开玩笑吧？冥顽不灵，满口谎言，姑今日定要好好惩戒你。来人！你会后悔的。哼，如今这林家军的虎符都在姑手上，你还有什么能让我后悔的？哼，你当真以为有了虎符，林家军便是你的了吗？张口林家军，闭口林家军，他们都是朕大周的将士，不是你林家的私兵。微臣参见父皇。父皇，林冉殿前失仪，为朕我大周纲纪，儿臣斗胆请旨，赐其廷杖30。准。裴玉，报！边关8万里将旗在报！陛下，10万蛮夷入境，大破燕云关，直逼京师而来。速去调林家军。是。不好了！
外出战的林家军全都不见了。一派胡言！调动林家军需要林家军虎符，虎符在孤手中，孤从未下过调兵军令，林家军怎么可能离营？大胆！你这狗太监，敢谎报军情，扰乱人心！来呀，给这拉下去斩了！啊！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啊！走！陛下，启禀陛下，城外来报，林家军前统帅霍廷带着林家军拔营南下了。你说什么？还不速去探！是。乱臣贼子，竟敢私自调军！太子，你即刻拿虎符南下追击霍廷这反贼，若他敢负隅顽抗，就地格杀。是。调兵一事与霍廷无关。林冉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霍廷调不动林家军，是我下令让林家军南下。林冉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林家军虎符在我手上，你怎么可能调动林家军？林家军是我父兄耗尽毕生心血，从无到有，一刀一枪操练出来的。你凭什么觉得靠一块废铁就能让他们听令？当初林家军随你出征，也并非是因为你手中的虎符，而是因为我林冉。当初我父兄为你出生入死，可换来的却是你对林家的赶尽杀绝。既然你容不下我林家，那如今我林家军也不会为了你黑家守着大周江山。放肆！林冉，你是要谋反吗？今天便是我反了，你又能奈我何？反了你了！来人，给朕把林冉这个逆贼拿下！朕要将他满门抄斩！林冉，还不跪下认罪？陛下莫不是忘了，我林家满门忠烈，早就被你残害的只剩我一人，又何来满门抄斩一说？信口雌黄！你父兄二人死在战场上，与朕何干？况且他们瞒着朝廷，瞒着朕，把10万林家军变成你林家的私军，此等乱臣贼子，何谈忠良二字？陛下的眼中向来只有皇权，所谓忠臣良将，一旦失去了利用价值，怕是都会被定成乱臣贼子吧。承平8年，陛下尚在前敌，遭政敌构陷，危在旦夕，是你的同窗伴读，我的父亲，亦是日后的林家军主帅林征，冒死寻得铁证，成于鲜活，才保得陛下周全。承平12年，八房之乱，血死新城。彼时，我父亲只是一个小小的参将，可就是这小小的参将，率着200心腹战士为你突破重围，还陛下勘定叛乱，助你当临帝位。你住口！永安3年，蛮夷犯境，北境告急，又是我父兄血战5日，死守雁门关，才换得这些年的国泰民安。君臣而今夜，我父兄从未负过你，可你呢？仅凭一念猜忌，就把我父兄这些年所有的功劳都抹得一干二净。来人，把这乱臣贼子给朕拿下！如今10万蛮夷兵兵临城下，这大周只有我林家军能与之抗衡。陛下不妨好好想想，若此刻将我治罪，您的大周江山还保得住吗？你敢威胁朕？臣女不敢。不敢？你若真不敢，就不会拿蛮夷、拿林家军来压朕。
林家军镇守国门，你父兄战死沙场，那是他们身为臣子应该做的。原来我林家的牺牲，在这个皇帝眼里不值分文。臣子的命，林家的诛，都不过是他巩固江山的工具。朕现在命令你，立刻调回林家军御敌。林冉，你立刻向父皇认罪，把林家军调回，孤可以饶你不死。林家军早已南下百里，怕是调不回来。林冉，你以为朕真的不敢杀你吗？林冉，别闹了，只要你把林家军调回来，孤可以既往不咎，你还可以做孤的妾室。姐姐，你闹了这么半天，原来还是为了要嫁给义兄。弯弯绕绕的，你们闺阁女子当真是好手段啊！原以为林家满门忠烈，没想到这林家女居然如此不知分寸，为了儿女情长，把国事当儿戏。陛下念及林家有功，对他多有包容，谁知他竟如此任性。调兵回援是为了保住大周，他倒好，为了一己私欲，罔顾天下安危。这样的人根本就不配掌控林家军。裴玉，你未免也太自作多情，也太小看我林家了。我林家世代忠良，心里庄重，只有国家大义，岂会为了这点儿女情长就置家国大义而不顾？如今我林冉为的只不过是我林家的公道。只要陛下还林家一个公道，那我林家军必会奋勇杀敌。陛下，蛮夷连夺境外13座城池。什么？若是没有林家军，大周必亡。林家军骁勇善战，实战蛮夷，从无败绩。看来此大危机，也只有林家军能平息了。是啊，若是有林家军在，我大周何至于这般被动？只是如今林姑娘不愿调兵，万一蛮夷当真杀至京师，社稷危在旦夕呀！现在蛮夷入境，黎民受苦，你既口口声声谈家国大义，难不成你林家的大义是指社稷和百姓于不顾吗？林冉，只要你调回林家军御敌，朕便可以宽恕你恃才朝堂失言之罪，甚至朕还会允诺你与太子的婚事。姐姐，你胡闹也要有个限度吧？陛下已经赐婚你与义兄，你已经得到了你想要的了，你还不赶紧去调兵？再耗下去，这耽误了战事可怎么办啊？林冉，现在国事要紧，只要你肯调兵援朝，孤允许你做平妻。入东宫后，你跟云烟平起平坐，不分尊卑，这下你总该满意了吧？裴玉，你未免太看得起自己了吧？像你这般薄情寡义、自私愚蠢之人，也配娶我林冉？林冉，你别太过分了，难道你非要让孤跟你跪下来才算吗？好啊，那你就跪下求我。林冉，你别得寸进尺。机会我已经给你了，要不要保住大周江山，就看你。义兄，万万不可！他这么做，就是让你在群臣面前出丑难堪。只是这蛮夷来势汹汹，如果没有林家军与之抗衡，谁说我大周只有林家军这一支军队？父皇，我泱泱大周，岂是只有林家军一支军队？要我说，皇城禁军的实力完全不输林家军。对呀，朕还有10万皇城禁军在呢。对呀，还有皇城禁军，那可都是陛下灌注心血打造出来的铁军呐！有10万禁军在，蛮夷宵小必不敢再越京师一步。这10万皇城禁军，每个都是以一当十的勇士，
击退蛮夷绰绰有余。林冉，没有林家军又如何？此刻我10万禁军就把守在蛮夷攻入京师的必经之路上，凭他们的实力，定能击退蛮夷，保京师无虞。哼，禁军守着京师，安逸惯了，从未上过边疆，经历过真正的厮杀。你当真以为这样的军队便能扛得住蛮夷的猛攻吗？姐姐到底是没有经历过战场的，还真以为林家军天下无敌了。上战场靠的是真本事，要都是去趟边疆就能成为精锐的话，那阿猫阿狗去一趟边疆，不都能当将军了？云烟，你同这个闺阁女子说什么战场？她的眼界也就局限于4方宅子之中，她懂什么行军打仗？如今这10万禁军击退蛮夷已是定局，等捷报传来，你们林家军便再无立足之地，而你只是个犯下死罪的孤女，还敢在此放肆？蛮夷之乱还未平，你们就这么自信，要给我定罪？哼，朕有10万禁军，何愁？啊！启禀陛下，不日前10万禁军已被蛮夷围歼于泗水，全军覆没了。什么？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这可是10万禁军啊！都说蛮夷骑兵凶悍，没想到凶悍成这样。看来也只有久经沙场的林家军能与之抗衡啊！10万禁军全军覆没，这蛮夷此行，怕是不攻破京师，绝不罢休啊！若这江山亡在蛮夷手上，我等愧对大周列祖列宗啊！求陛下为江山社稷，请林冉调林家军北上。求陛下为江山社稷，请林冉调林家军北上。你们是要逼迫朕向林冉这乱臣贼子低头吗？林冉，你不要再闹了！现在蛮夷压境，大周生死存亡，你还不赶紧调林家军北上？我说了，想要我调军，先还林家一个公道。够了！你父兄战死早有定论，姑知道你说这么多做这么多，不就是为了嫁给姑做正妻吗？好，姑答应你，不做平妻，做太子妃，这下你总满意了吧？义兄，他做太子妃，那我又该如何？你不是答应过我的，太子妃之位只能是我的。云烟，你放心，太子妃是一个虚位，我的心还在你这儿。如此，可以调兵了吧？你还真是令人作呕。难道你一定要当朝太子给你下跪，你才善罢甘休吗？哼！站住！你到底想要什么？朕都可以答应你。若是想让我林家军出兵，那便请陛下答应我2个条件。2个条件？林冉，你可知你在说什么吗？从古至今，有哪个臣子敢向天子提出条件呢？你这是逼宫！还请陛下为大周江山社稷着想。什么条件？说。林冉，父皇肯松口已是给足了林家面子，你不要太贪心了。第1个条件，臣女要陛下下旨，为我的父兄证明，加封荣耀。这林家父兄的燕云一案，可是陛下当年亲自定的罪啊！倘若证明，不就是让陛下承认自己错了？这要是传出去，百姓该怎么看陛下？这不是打陛下的脸吗？燕云一战，我朝损失11座城池，此战罪在林家父子临阵脱逃，证据确凿。朕饶你不死，已经是看在林家往日功绩的份上。而你现在想让朕为罪臣恢复荣耀，你简直无法无天！莫须有的事情，谈何证据确凿？5年前燕云关一战，我父兄被10万敌军所困，本有反败为胜的机会，可约定好的援兵却迟迟未到，最终害我父兄
战死燕云。据臣女所知，这援军未到，皆是因为有一道密令阻止，为的就是让傅秀死在燕云。而这密令的背后主使，陛下当真一无所知，还是说这密令本就是你陛下所发？放肆！你居然污蔑朕，下密令害你父兄！陛下，若是觉得臣女污蔑你，大可以下旨重新彻查燕云一案。请陛下下旨重审燕云一案。好，朕答应你，给你林家证明，与你林家荣耀。臣女还有第二个条件。林冉，你适可而止。姑知道，你做这一切不就是想成为姑的太子妃吗？姑是真没想到，你居然爱姑爱到这种程度，不惜顶撞父皇，拿大周的江山做威胁。姑刚刚已经许诺会给你太子妃之位，你若是再闹下去，姑便收回承诺，不再娶你。裴玉，收起你那点可怜的自信吧，我根本就不爱你。哼，林冉，你别口是心非了，欲擒故纵这招对姑没用。姑，臣女的第二个条件，请陛下下旨废除太子裴玉。哼，姐姐，平日里我还觉得你懂尊卑识大体，可今天你居然敢妄议储君之位。裴玉愚钝，难当大任。我这也是为了大周江山着想。云烟姑娘这般着急，到底是真心护着太子，还是怕我断了你攀附太子争宠之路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林冉，你非要如此吗？若陛下答应臣女的请求，臣女立刻就下旨，让林家军立刻北上抗击匈奴。若陛下不允，那便让蛮夷的铁骑踏平这大周江山吧。林冉，你简直是疯了！这种动摇国本的无理条件，父皇怎么可能答应你？姑可是父皇钦定的储君，皇储之位乃是国本，国本不可动摇，这是祖宗定下的规矩。林冉，你现在让父皇易主，就是没有把国本放在眼里，没有把父皇放在眼里。好啊，那就看蛮夷入京之后还认不认这个皇储了。你少在这危言耸听！姑告诉你，姑的太子之位是不可动摇。好，朕答应你，罢黜太子。父皇，一切以江山社稷为重。这不过是父皇的权宜之计，等林家军没了用处，父皇定会恢复我太子之位，到时候看你还怎么嚣张。林冉，父皇容忍你是为了江山，可不是怕了你，你少得意。姐姐拿调兵当筹码，逼宫犯上，现在你的目的达到了，你可以调兵了吧？总不会又变卦，再提出什么其他的理由吧？你说的那些，朕都已允诺，你还不速速出兵？臣女既然已经答应陛下，便不会出尔反尔。不过还有一事，希望陛下清楚：我林家军既能平定蛮夷，为你守住江山，亦能调转枪头，让你大周万里基业顷刻化为乌有。林冉，若陛下说话不算话，那我林冉便让你这江山陪着你的诺言一起灰飞烟灭。朕一言九鼎，圣旨一出，绝不后悔。
这个林冉太放肆了，竟敢要挟到朕的头上。今日他敢逼宫，下一步是不是要叛国，要朕的皇位了？父皇息怒，林冉此番作为，全都是为了儿臣。我也不知道他竟然会做到这个地步，实在太不知分寸了。姐姐仗着有林家军，自然无所顾忌。林家军，又是这个林家军，这么多年来让朕寝食难安。此等大患，朕当年就该痛下杀手，将他们与林征一起除掉。林征这个老东西，人死了还留了个后手，他让林冉握着林家军，处处跟朕作对。父皇息怒，明日我就去找林冉。这林冉对我情根深重，只要我稍加哄他，他定会回心转意。到时候，我便夺回林家军。你还以为他会对你听之任之吗？你这个蠢货！若不然，我们只能任由林冉摆布吗？陛下，若今日之事传到民间，百姓会不会误会啊？误会，如今的天下不是陛下的天下了，而是他林家的天下了。放肆！陛下，臣女失言，请陛下恕罪。起来吧，朕恕你无罪。谢陛下。你说的没错，如今我大周最大的祸患，不是蛮夷，而是林家军。蛮夷野性难驯，他们入境不过是为了劫掠些钱粮和百姓，损一点钱财便打发了，根本威胁不到我大周的江山。但是林家军不一样，今日他可以凭借林家军威胁朕，明日他便可以夺了朕的江山。这父皇只是向蛮夷妥协，是否犹如我大周体面？哎，让外陛下安内，今日你我都被林冉威胁，还谈什么体面？义兄，你顾念着旧情，可姐姐未必将你放在心上。她今天能逼迫陛下废了你，下次指不定能干出多疯狂的事情来。若是不给她一些教训，她当真以为这整个大周都是她林家说了算了。只是这林冉现在手握林家军，我们动不了他呀。那朕就彻底废了他的依靠，铲除林家军。父皇可有计策？玉儿，这2封密信，一封交给蛮夷特使，另一封交给镇守南京的镇南大将军顾远征。朕要利用蛮夷和镇南大将军这2股势力，彻底铲除林家军。父皇，儿臣愚钝，不知父皇所言何意？林家军先征北上燕云关抗击蛮夷，而燕云关附近的秦岭是他们出关的唯一路径。朕只需跟蛮夷做笔交易，让他们在前面堵住林家军，同时再调遣镇南军从后面夹击。只要做到这样的话，那便可把林家军困死在秦岭内。这样，那林家军便如瓮中之鳖，插翅难逃了。父皇好计策，只是这征南军是否可用？若是那顾远征跟那林家军沆瀣一气的话，不会，绝对不会。这林家与顾远征乃是生死宿敌，两家绝不会联手。朕早年将南境边军授予顾远征，就是有着让他制衡林家军之意。父皇圣明。小姐，霍大哥，你不是率军北上吗？我担心小姐安危，便带了一部分亲卫兵赶回来。那蛮夷呢？小姐放心，我已经提前布好了战阵，留了副将在北京战场随时汇报战果。
小姐，你今日上朝，没事吧？我没事。霍大哥，谢谢你。你我之间无需多言。小姐，药来了。这霍将军，您来了。你怎么了？我还不是那狗皇帝，居然默许太子在大殿对小姐用刑。翠儿，你看，这帮畜生居然敢伤你！你赶快坐下，我给你包扎。翠儿，去给霍将军泡杯茶来。是，小姐。有劳了。好了。这怎么跟小时候救我的人包扎的一模一样？这怎么跟小时候救我的人包扎的一模一样？救命啊！我被蛇咬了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醒醒！你醒醒！你醒一醒啊！谢谢你救了我。当年我被毒蛇咬伤，救我的人是你。那时我还只是个夜幽亭醉奴，身份低贱。若是被他人知道我触碰小姐，小姐一定会遭人非议。所以我见小姐无碍，便走开了。我一直以为裴玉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所以才会对他百般纵容。原来我竟一直爱错了人。有了征南军跟蛮夷的助力，定能剿灭林家军。林冉没了倚仗，还不得乖乖回到姑身边？义兄，你就那么想将这个女人娶回东宫吗？傻瓜，我娶她回来当然为了伺候你啊，到时候你想怎么使唤她就怎么使唤她。这还差不多。殿下，蛮夷特使带到。宣他进来。是。殿下，与我大周合作剿灭林家军，事成之后，我大周愿划10座城池让给你们。殿下放心，我主得知此事定会非常高兴，相信不日秦岭定会传来好消息。冉冉侄女，我已经按照你的计划，让人放出林家军在秦岭被伏击的谣言回京。裴家皇帝，你只知我林顾两家水火不容，殊不知
这只是当年我父亲与顾师伯为防你猜疑，故意演的一出戏吧。小姐，现在外面都在传林家军中了埋伏，损失惨重。翠儿，其实霍将军，小姐，林家军是师父的毕生心血，也是保护你的底牌，不容有失。不管这京中流言是否真切，我都必须北上督战。若真是裴家父子在算计林家军，我就算是赔上性命，也不可能让他得逞。霍大哥，留在府上的亲兵都是我亲自训练的精锐，定能护小姐周全。哦，对了，这把匕首是用特殊材质做的，送你防身。多谢霍大哥。翠儿，你收好。是。告辞。等等，霍大哥，你看这个。谣言。霍大哥，事情的原委都在这封信中。你若信我，便回军营再打开。好的。小姐，万事小心。霍大哥，保重。小姐，见色如命。依小姐计，顾师伯率征南军佯装与蛮夷合作，实则绕后突袭，现下两军已大败蛮夷，率军班师。同时依计，将林家军全军覆没以及我战死的假消息送回京师。想来此消息入京之后，裴家父子定有所动作。小姐身在京中，务必万分小心，万事以自身安危当先，或听信上。小姐，大事不好了！前线800里加急战报传入了京城，说林家军于秦岭大败蛮夷，但林家军已是全军覆没，统帅霍将军立即战死。小姐，林家军没了，霍将军也没了，皇宫那边能放过我们吗？他们当然不会放过这个大好的机会，恐怕来捉拿我们的人已经在路上了。小姐，都这时候了，你怎么还笑得出来啊？那咱们现在该怎么办呀？翠儿，你去把霍大哥留给我的信位全部都召集起来，接下来就是图穷匕现的时候。裴玉，若你敢来，便是你自寻死路，怨不得旁人。不准进！林然，给我滚出来！姐姐还真是好兴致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有心思品茶？哼！想必你也知道了，林家军在秦岭全军覆没。所以呢？林然，你还要装到什么时候？林家军没了，你便没有了仰仗。不过只要你乖乖跟姑走，姑还是可以考虑让你入住东宫。哎呀，只是今时不同往日，林家军既已覆灭，你便做不了侍妾，不如姑大发慈悲的让你做个陪床丫鬟如何？裴玉，你还是这么不要脸。今日我就在这里告诉你，就算全天下的男人都死去了，我林然也绝不会嫁给你。不见棺材不掉泪，来人，把他给姑拿下！
谁敢？姐姐，你如今没了林家军，你什么都不是。你少在这虚张声势了。你一个连战场都没有踏过的闺中女子，就靠一把刀就能唬住人，真是天真可爱呀！是不是唬人？试试便知。放肆！一群废物！既然你们不敢上，那姑便亲自动手。姑就不信了，你这么爱姑，还能伤姑不成？林冉，你疯了！你居然敢伤姑！姐姐，你知道当众刺杀殿下吗？给我上！把他给我拿下！是。小姐，林冉，回宫当朝皇子，你这是要造反吗？对人，可都是林家军的精锐，你带来的这些人不是对手，识相一点，就给我赶紧滚出林府！哼，你竟敢威胁姑，你简直是大逆不道！我林家世代功勋，还轮不到你一个废太子在这里盈盈狂吠。如今你林家军已全部覆灭，就凭这几个人，你能撑到几时啊？明日朝堂之上，你最好不要跪下来求姑。求你，裴玉，你可真是会白日做梦。哼，给我上！姑看你明日还能如何得意？我们走。小姐，明日皇帝一定会拿你问罪的，这该如何是好啊？小姐，快快请起。小姐，这是霍将军从蛮夷手中所得，命属下800里加急呈与您。来人，快把他扶下去！霍将军不是已经战死了吗？翠儿，你召集府内所有人，让他们将此中内容预抄签份，连夜散布出去。是。裴氏父子既然敢做出通敌卖国的事，那他们也不配坐享这大周江山。启禀父皇，林家军抵抗蛮夷不利，致使我大周丢失10座城池，此乃林家尊主帅霍廷之过矣。如今霍廷身死，林家军覆灭，如此滔天罪行，理应由林家军孤女林冉一力承担。没错，林家军让蛮夷占了我大周疆土，此等奇耻大辱，就算把这罪女千刀万剐也不为过。哼，还吹嘘自己是大周最强战力，却如此不堪一击，真是丢尽我朝的脸。来人，在，速派人将林冉捉来问罪。是。安和公主到。敢问陛下，我林冉何罪之有？你还敢进殿？我林家军在前方浴血沙场，而你们身居宫闱不闻战鼓，仅凭一面之词就想给我报国战士定罪，简直可笑！大胆林冉，朝堂之上岂如你撒野？林家军无能误国，害我大周连丢10座城池，你身为林家之女，论罪当诛。来人，敢问陛下，这10座城池当真是我林家军弄丢的？林冉，不是你林家还能是谁？目前城池已丢已是事实，你还想逃脱嫌疑，还不跪下认罪？我林冉无罪，为何要跪？你这般乱臣贼子，
也敢妄称无罪？当年你父兄害大周折损11座城池，如今你又让大周连丢10城，不灭你林家，你让朕如何向天下交代？林冉，如今父皇已经恢复了我的太子之位，只要你现在跪下来求姑，或许姑还可以。让我下跪，你也配？陛下方才说我是乱臣贼子，这般罪名，我林冉着实不敢接。因为这丢失的10座城池，是有人勾结献与蛮夷，与我林家军无关。报！陛下，大事不好了！慌什么？讲！陛下，京中坊间流言四起，百姓聚众声讨，说陛下和太子为除灭林家军勾结蛮夷，将大周10座城池拱手送出。如今整个京师依然是乱作一团。什么？怎么会如此可能啊？陛下和太子勾结蛮夷，这怎么可能？是啊，陛下，如此流言不消，恐生民变，请陛下彻查。是你干的对不对？林冉，你居心叵测，竟然陷害顾宇父皇，散播出这样的谣言。林冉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污蔑皇族，造谣生事！来人，把他给朕拿下！铁证在此，谈何污蔑？这写的什么呀？大胆林冉，你竟敢用假信笺造谣生事！今日若不处你，我大周纲纪何在？对，明明就是你林家军害得我大周丢失疆土，现在又倒打一耙，陷害顾宇父皇，你不是诬陷是什么？闺阁女子惯会耍伎俩，可姐姐你都算计到陛下和太子头上了，真是无法无天。信可以作假，可这信上的玉玺也能作假吗？没错，确实没错，这上面的印玺的确出自我大周玉玺。这份密信也确是陛下的手书字迹啊！陛下竟如此糊涂，为铲除林家军，连大周的10座城池都能拱手让人，这如何面对大周灭魏先皇啊？君王昏聩，疆土沦丧，这真是天要亡我大周啊！林冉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祸乱朝纲！来呀，将这逆贼拿下，凌迟处死！我林家满门忠勇，对大周鞠躬尽瘁，维护江山，多少好儿郎血死沙场。可你身为一国之君，竟为一己私欲勾结蛮夷，竟试图坑害我林家10万英勇将士的性命。敢问，在这朝堂之上，究竟谁才是逆贼？住口！你给朕住口！身为天子，对百姓不仁；身为君主，对忠臣不义。你眼里只有皇权，像你这样的昏君，才是真正祸乱天下的逆贼！林冉，你疯了！大胆林冉，林家军已然覆灭，你还敢藐视天威？信不信今日朕便亲手杀了你？你若敢动他半分，我便屠你裴氏9族！还不赶紧给我放开！霍大哥，你怎么在这里的？林家军全军覆灭也是事实，朝野皆知。我知道了，一定是你贪生怕死，临阵脱逃，才编造出林家军尚存的消息，以洗脱嫌疑。霍廷，你好大的胆啊！大胆霍廷！你身为义军统帅，不与你麾下将士共存亡，却敢临阵脱逃。如今
居然还跑到朝堂之上，妖言惑众，其心可诛！来人，就地拿下！谁敢？哎呀，这样的罪，死罪难逃啊！林家军却已覆灭秦岭，这霍廷此时出现，莫非真的是临阵脱逃回来的？若此事当真，这等背主弃军之辈，的确应该就地问斩。霍廷师承林家军主帅林征，林帅告诉我，为帅只死不逃。我既然敢言林家军上去，便字字千军，无一虚言。住口！一个逃将还敢狡辩？林家军灭亡是事实，难道他们还能起死回生吗？报！城门来报，林家军已班师入京。父皇，林家军不是在秦岭全军覆没了吗？怎么回事？林家军尚存，你好像很失望。陛下，就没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放肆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质问朕？臣确实位卑言轻，却知守土护疆，浴血不退。可陛下身为95之尊，却勾结蛮夷，让林家军在秦岭腹背受敌。今日我就是要为10万林家军勇士讨个说法。林家军秦岭被围，是他们无能罢了。你竟敢以下犯上，污蔑朕！秦岭确实环境险恶，可我林家军皆是身经百战的精锐，即使被围困，依然能够击退蛮夷。可是皇上却暗中调了一支军队，配合蛮夷，从背后伏击，妄图将我林家军逼入困境，赶尽杀绝。大胆！林冉，你竟敢血口喷人，污蔑天子！调兵伏击，谁能作证？朕看你就是妖言惑众，污蔑朕。老臣能够作证。顾将军，这不是顾远征吗？此乃陛下命老臣配合蛮夷调兵围杀林家军的密诏。是啊，他怎么回来了呀？哎呀，南境现在告急啊！难道此次秦岭之围，真是陛下勾结蛮夷所为？此乃陛下密诏，命老臣派遣征南军前往秦岭，与那蛮夷合作，共同围剿林家军。简直是一派胡言！顾远征，你也想造反吗？老臣不敢。老臣3代侍州，识君俸禄，自当作忠君之事。可这与蛮夷勾结，祸乱江山之事，老臣做不到。陛下罔顾社稷，不顾忠良死活，任由蛮夷辱我国门，那老臣只能冒死违逆圣意，与林家军合作，才换来蛮夷败退的胜局。陛下糊涂啊，竟能做出此等丧权辱国、残害忠良之事。若非顾将军心怀大义，我等此刻怕是早已沦为蛮夷阶下囚。父皇，陛下此刻可还要问罪于我等？林冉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就算你有功又怎么样啊？你还不是为了自己一己私利？要我说，你们这种乱臣贼子，就该碎尸万段。若是击退蛮夷，便是乱臣贼死。那像你这种通敌叛国之流又是什么？陛下，您说呢？你们方才所说之事，朕一无所知。没想到，朕的皇子能干出这种大逆不道之事。听到了吗？你们这是污蔑，孤根父皇什么都不。裴玉，你可知罪？父皇，
勾结蛮夷，矫诏镇南王，坑害林家军，种种渐渐，皆是由皇长子裴玉所为。朕早知你与林然有戏，可是朕万万没想到你竟昏庸到拿我大周江山社稷当儿戏，私偷玉玺，假传圣旨，做出此等事，你实在是枉为储君，你愧对朕，愧对大周列祖列宗。为了攥紧手中皇权，维护自己在天下人面前的明君形象，甚至连自己的亲生儿子都能推出来当替罪羊，这位天子当真是自私两薄到了极致。还不跪下认罪！原来是大皇子所为，臣就知道陛下不会置江山于不顾。裴玉为私怨害忠良，罪无可恕，皇子犯法与庶民同罪，臣恳请陛下务必依法处置。恳请陛下务必依法处置。父皇，儿臣。义兄，儿臣知罪。裴玉，你勾结蛮夷，行此祸国之举，你罪恶滔天，罄竹难书。朕念及血脉亲情，暂免你死罪。即日起，废除你皇子身份，贬为庶人，幽禁东宫。谢陛下。陛下圣明。霍将军，林家军此前遭逢变故，是朕失察，幸而你能率军击退蛮夷，护我大周，功不可没。朕即刻便恢复你林家军统帅之职，望你日后还能继续为我大周效力。谢陛下。顾老将军，虽然你矫诏在前，但是你能以国家大局为重，拒诏退敌，此功当赏。朕便赐你为上柱国，赏金1000两。老臣谢陛下。至于林冉，请陛下褒赏林冉，抚慰林家军。即使群臣奏请，那朕便封你为镇国大将军，特许剑履上殿，入朝不拜。林家军主帅，永世为林家子弟。陛下圣明。 3日后，朕会亲自前往城外教场拜将宣旨，并犒赏林家军，以此抚慰林家军在秦岭之伤。如此，林爱卿可满意？臣女带10万林家军，谢过陛下。顾远征这个老东西，竟敢暗中摆朕一刀！他当年和林正假意不和，完全是演给朕看的！滚，都给我滚！他们竟敢故意诓骗朕！还有蛮夷，这帮蠢货，朕许了他们10座城池，都灭不了林家军。等解决完林冉，朕必愈加亲政，荡平他蛮夷老巢。玉儿呢？快叫过来！是。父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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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儿臣如今该怎么办啊？儿臣可是您唯一的嫡子啊！
如今皇子之位都没了，还成了庶人，儿臣不甘心啊！起来，义兄，你本是嫡皇子，哪该受这种委屈？都是这个林冉，为了夺权逼宫。陛下这样做，也是不得已而为之，要不然，您怎会沦落至此？李冉，李冉，这一切都是因为你！义兄，你这个逆贼，朕不杀了他，实在是难泄心头之恨。朕不会输，谁敢觊觎大周江山，朕就除了他。这天下只能姓裴，永远只能姓裴。传中常侍。是。老奴参见陛下。朕限你3日之内，将林家军中所有参将以上的将领家眷全都给我监禁起来，谁敢违抗，就地正法。老奴遵旨。人非草木，皆有软肋。他林冉无牵无挂，可他林家军的将士个个都有妻子父母，抓了这些人，还愁拿捏不住他的林家军。父皇英明。林冉以为林家军是他的靠山，可笑。朕将那些将领的亲眷全部都捏在手里，届时朕倒要看看这些将领是选自己亲眷的命，还是继续效忠林冉。没错，为了林家军撑腰，他林冉掀不起什么风浪。义兄说的没错，等那林冉没了倚仗，义兄之前在朝堂上受的委屈也能加倍讨回来了。除此之外，自从林征死后，我这些年我在林家军安插了不少眼线，朕此番就是要借林家军的手来制服他林冉。如此一来，外人只会认为是他亲信反戈，追究起来也是他丢失人心，断不会多言朕半句不是。陛下父皇英明。裴氏父子不仁不义，罔顾天下百姓与将士性命，冉冉之举，皆是为守百姓，维护忠良。希望我没有让你们失望。若师父在天有灵，一定会为你骄傲的。如今我们已与皇帝彻底决裂，他们最看重皇权与颜面，以他的性格，绝不会善罢甘休，日后必定会再生事端。我们还需提前谋划。那日在朝堂之上，我就应该直接宰了那个皇帝。现在还不是时候。以臣弑君，出师无名，不仅会招致天下诸侯的讨伐，更会败坏父兄浴血铸就的林家军忠义之名。不管事态如何，我会一直陪在小姐身边，保护小姐。对了，霍大哥，依照旧例，参将以上将士亲眷都居住在京城之中生活，我们还得提防裴家父子，以防他们要挟我们。放心，小姐，我都已经安排好了。什么？狗皇帝走的这一步，师父早就算到了。爹爹，当年
这是我林家军参将以上名册，他们各自的亲眷我也一一列出。冉冉重情，深爱那皇子裴玉，只是天家之人，素来情谊淡薄，不得不防啊。若我出事，林家军是冉冉唯一的后盾。师父，自皇帝登基以来，对我林家的猜忌从未止息。若真到了鱼死网破的那天，皇帝发觉无法控制我林家军，一定会想办法挟制林家军的将领亲眷，用他们家人的性命逼迫将领们背叛冉冉。这本名册你务必妥善保管，一旦到了那天，定要提前布置周全，想尽办法护好林家军。只要林家军在，冉冉的后盾靠山就在，他才有立生之本。这几天，中常侍的阉犬们一直在秘密盯着林家军亲眷的动向。不过小姐放心，我已经提前布好了人手，不可能让这些阉人们得逞。这就是师父留下的册子。爹爹，爹爹一直都在想着如何保护我。霍大哥，谢谢你。我保护小姐是应该的。霍大哥，以后就叫我冉冉吧。这不太妥。没什么不妥，林家军的亲眷，就拜托你，叫我冉冉。好，冉冉。林施主，师父。林施主能在迷茫中找到心之所向，寻得归宿，老衲深感欣慰。你父兄一生忠勇护家，若泉下有知你如今的模样，定会为你高兴。善哉，善哉。多谢师父。冉冉，我还有一件事得同你说。自师父身死，我被罢黜统帅之职后，那个皇帝趁机往林家军内安插了不少奸细。若想保林家军纯粹，不被狗皇帝利用，这些人必须尽快给他们清除干净。明日皇帝必定来犒赏林家军，他自以为控制了林家军亲眷，胜券在握，届时必定会再次出手。那时便是我们林家军清理奸细的最佳契机。明日教场，我会安排妥当。陛下，监禁林家军亲眷一事，老奴已料理妥当。做得好。待到朕明日犒军之时，便可将林冉直接拿下。父皇，林家军大败蛮夷之后，林冉早已深得民心，若是没有合适的理由把他拿下，怕是会引来天下非议。你即刻带人秘密擒住顾远征，那老匹夫与林冉交好，朕把他摆在林冉面前，林冉必定会急眼。只要他敢造次，朕就能以以下犯上的罪名拿下他。遵旨。找什么呢？顾师伯还没到吗？对啊。小姐，陛下的銮驾已经到营外了。狗皇帝前几日刚受挫，现在就这般大张旗鼓，肯定是有鬼。那正好，借此机会
肃清一下我们林家军内部，将那些藏在暗处的奸细通通铲除。明然听旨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先率临征之女林冉临危受命，统辖林家军。虽为女子，却更胜男儿。此番林家军保边境无虞，振兴嘉许，特此犒赏林家军白银3万两，以慰军心。加封林冉为镇国大将军，赐上柱国，全权统领林家军，钦此。谢陛下隆恩。我朝自开国以来，还是头一回有女子5官之首的大将军，当真是巾帼不让须眉啊！有林大将军和林家军在，我大周江山定能固若金汤，再无外患。林冉，你别以为你有林家军，有了霍廷就可以甩开我。我告诉你，不可能，我一定会把你夺回来。到时候你只能乖乖留在我身边，哪儿也别想去。你一个废庶人，不好好在东宫禁闭，却如丧家之犬跑出来乱吠，谁给你的胆子？把人押上来！顾师伯，啊，这是何意？朕今日前来，除了犒赏之外，还有一件事要办。顾远征私藏龙袍，意欲谋反，罪当问斩。林大将军，你是5官之首，朕命你监斩。什么？顾将军竟敢私藏龙袍，这可是抄家灭族的谋逆大罪啊！这。私藏龙袍，陛下这话可当真是荒谬。顾师伯驻守南境数10年，战功卓越，忠心不二，此等罪名根本就是子虚乌有。此案铁证如山，林大将军，若你执意要维护顾远征这逆贼，那朕只能以为你和他乃是合谋，你们2人都有谋反之心。短短3日，陛下便寻得了顾师伯的罪者，这还真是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放肆！朕乃天子，朕说谁是逆贼，他就是逆贼，如何定罪，岂轮得到你多言？朕今日就是要杀了顾远征，谁敢阻拦，以同罪论处。陛下，顾将军是否谋逆尚未查清，若是贸然处死，恐会寒了在场将士的心。霍廷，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对父皇指手画脚？难不成你跟他们是一伙的逆贼？裴月，如今你不过一介庶民，有何资格在此叫嚣？陛下，倘若并无缘由，就能将顾师伯问斩，我林冉不答应，林家军亦不答应。林冉，你现在还想拿林家军来威胁朕，真是不知死活。朕告诉你，朕今日就是要处死顾远征，谁也拦不住。醒醒！谁让你们拔的？收起来！你们，林冉，你以为现在林家军还靠得住吗？你以为朕奈何不了你吗？林冉，你还是太年轻了。怎么回事？林家军竟是不听大将军军令了？这林家军，难道我不是要反水啊？林冉啊，林冉，你也太天真了。你不会真的以为这林家军是你林冉一人之私兵吧？我告诉你，他们的爹娘妻儿都在我们手上。你觉得他们
还会听命于你吗？哼！陛下身为天子，不思如何护国安民，反而心思歹毒到拿将士亲眷的性命做要挟，用无辜之人的安危威胁将士，屈服听令。这般卑劣下作的手段，又如何来高坐天子之位？放肆！林然，你以为朕真的不敢杀你吗？朕今日便用林家军的刀处死你这个逆贼！众将听令，林然、顾远征图谋造反，就地正法！陛下，此罪在臣，林然一概不知啊！林然，今天你死定了，是吗？还愣着干什么？动手啊！想敢！你们都不顾自己亲眷的性命了吗？早在你们离宫之时，被监禁的林家军亲眷都已经被尽数救出。陛下就拿我大周将士的亲眷性命做威胁，简直是荒唐至极呀！昏君啊！此等行为有悖人伦，天理难容啊！顾远征密谋造反，朕这么做都是为了大周江山。到底是为了大周的江山，还是为了皇权？皇上心中比谁都清楚。林然，你少在这虚张声势。他们亲眷的关押之处极为隐蔽，皆由中常侍曹公公亲自监看。我不信你能将他们救出。你们都想清楚，难道真的要听他几句空话，就赌上自己亲眷的性命吗？陛下，陛下，曹公公他死了！什么？废物！事到如今，陛下是否还要一意孤行？立刻下旨放了顾将军。朕不放又如何？难道你敢弑君吗？陛下怎知我不敢？放人！把奸细给我全部压下！是，走。顾将军，你没事吧？顾师伯，你没事吧？袁丫头，你与皇帝交恶至此，如今不是你死，就是他亡。趁现在群臣拥护，百姓归心，不如直接反了吧。此举不仅是为你父兄，为林家军将士，更为了还天下一个清白。然然，你如今不是一个人，你的生死干系着整个林家军。若此时不反，往后等那狗皇帝抓住疏忽漏洞，肯定会对林家军赶尽杀绝的。不管你最终做什么决定，我都会支持你。裴家皇帝若身死，各州诸侯必定趁机作乱，恐怕会硝烟四起，祸及苍生。袁头，放心，我早料到你不忍百姓受苦，已经提前将大周13州刺史的联名拥戴书拿到了啊，必保你起事之后天下安稳。还是顾师伯思虑周全，如此一来，便再无顾虑了。
这大周的江山，是时候该换个主人了。陈贼子，乱臣贼子！林冉这乱臣贼子，竟敢要挟朕！朕要杀了他，朕要将他碎尸万段，挫骨扬灰！父皇，儿臣有办法，可以弄死林冉。林冉，我得不到你，别人也休想得到你。这林家军皆驻扎在城外教场，只要木鼓敲响，城门落钥，他们便进不来。而且守城之人都是我们的人，这林家军就算强攻，没个3-5天也绝无可能。如今这林府不过一些林家军亲兵，而皇宫内有大批禁军。若父皇下旨，由儿臣率皇家禁军强攻林府，必胜。好，此事朕就交给你去做，务必确保万无一失。父皇放心，陛下放心，儿臣定不辱命，取林冉项上人头，进献御前。去吧。你也去跟上，等林冉一死，速速来报。是。小姐，时候不早了，应该歇息了。好。大将军，不好了！大批皇宫禁军朝着林府杀过来了。小姐，皇帝果然提前出手。小姐，林家军和霍将军此刻都在城外教场，顾老将军也不在城内。皇宫那些人必是故意挑这个时候来的。咱们现在孤立无援，该怎么办呀？传我军令，府中亲卫死守府门。是。我林家满门忠勇，无愧于天地。皇帝既然率先撕破脸，那今日我便彻底负了他的天下。翠儿，更衣。是。你的死期到了。就凭你们，林冉，如今我手上有了皇家禁军，踏平你们林府，如同碾死一只蝼蚁一般简单。你我之间的账，也该好好算清楚了。你也配？姐姐，死到临头了还在逞强，哼，连盔甲都披上了。哎呀，只可惜。姐姐终究是个闺阁女子，怕是平日里连针都未必拿得稳吧，又怎么握得住枪呢？怕是只敢做些表面功夫，实际上外强中干，一捅就破。与其在这里逞口舌之快，不如好好想想该如何挡住我这闺中女子的利刃吧。装模作样，我现在就来取你的性命，受死吧！去死吧！云烟，你竟然会武功！林家将门虎女，自幼习武，岂能不会武功？当初我不过是为情所困，为了迎合你藏拙，扮成你喜欢的大家闺秀罢了。雕虫小技，刚才是我大意。林冉，你就算会武功又怎么样？你有通天的本事，也顶不上我们2员大将。那就看你们的本事了。杀！
全军听令，给我杀！山上有危险，你们两个飞马。是。林家军听令，随我驰援大将军。京师重镇，城防坚固，他霍廷就是带着林家军攻打3天3夜也是白费。林然，你注定是我的。哼！鹿死谁手，尚未可知。明晚不领，林府上下不留活口。林然，今天谁也救不了你，给我杀！林家军听令，绞杀贼子！这怎么可能？你怎么会来得这么快？京师城门固若金汤，绝不可能被你轻易攻破。霍大哥，我为何要攻城门？你们裴家尽失人心，城门守将主动开的城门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哼，怎么不可能？你们裴氏作恶多端，残害忠良，这般行径早已尽失天下人心。你们输了。可笑！这里是京师，这天下是我裴家的天下，还轮不到你们来放肆。我裴玉就算是死，也要拉着你们陪葬。全军听令，给我杀！陛下有令，夺林然首级者，赏万金，封万户豪。还不给我上！都愣着干什么？给我上啊！冉冉，还撑得住吗？无碍。裴氏皇族残害忠良，漠视天下，相信诸位有自己的判断，即刻缴械，可免一死。李冉，裴玉输了。吾乃大周太子，故不会输。裴玉。就算是死，我也是大周的太子妃。冉冉，你没受伤吧？我没事。霍大哥，还好你及时赶到。万幸你无碍，若你受伤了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我自己。狗皇帝欺人太甚，我们接下来应当如何？是时候该做个了断了。皇帝不是总忌惮我们林家会夺了他的皇权吗？那我便遂了他的意，我要让他亲眼看看我是如何拿下这大周江山的。林家军听令，随我攻入皇宫，杀昏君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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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陛下，御林军围剿将军府，爸！陛下，不好了！陛下，林家军杀进宫了！这怎么可能呢？城门守将开城门放林家军入城，皇家禁军全军覆没。太子殿下说，太子殿下没了！什么？居然敢将玉儿！林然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带兵闯殿！你派禁军夜袭我林家，不该给我一个交代吗？陛下竟然如此明目张胆残害忠良，觊觎皇权也配叫做忠良？朕不过是派兵绞杀逆贼而已。这不过是你维护皇权的借口罢了。今日你既然敢下令血洗我林家，那我就要让诸位大人看清，让天下百姓看清，你是如何的自私寡义，残害忠良的昏君！住口！你给朕住口！朕屠你林家又如何？这大周的天下是朕的，这是君。朕要你死，你就得死！陛下，竟昏聩之词！昏君呐！事到如今，你还不知悔改？像你这样自私良裸、漠视苍生的人，根本不配坐这天子之位。朕是天子，朕乃天选的帝王。你一个外姓女子，也敢染指朕的龙位，你简直罪该万死！你错了，我根本就不在乎坐在这把龙椅上的究竟是谁。江山之主，乃民心所向，而你早已尽失民心。呵呵，你说朕失了民心，朕就失了民心吗？可笑，可笑至极！此乃万人上书，其内列明大周皇帝10大罪状，苛待百姓，残害忠良，字字泣血，迁怒人怨。住口！你个乱臣贼子，竟敢污蔑朕！什么罪证？朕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大周的江山，朕没有错。来人，把这些反贼都给朕拿下！你们都要造反吗？你以为他们还会听从一个昏君的号令？陛下这桩桩件件的罪行，当真犹如大周列为先帝呀！如今民怨沸腾，百官离心，这大周江山是该易主了。李然，你想造反弑君吗？若朕身死，这天下诸侯必将拥兵自重，割地成王。到那时，天下大乱，战火不断，这后果你承担得起吗？自然担得起。此乃大周13州主官联名拥戴林大将军的手书。兖州刺史赵崇德愿遵大将军调令，青州刺史孙越愿遵大将军调令。不可能！你们这帮乱臣贼子！你们想要朕的江山，朕不答应！朕不可能给你们！乱臣贼子！陛下，陛下！陛下红了！陛下红了！大将军心系苍生，得天下民心，实乃天命所归之人，理应继承大统啊！如今民心涣散，为保天下安定，请大将军登基称帝。
请大将军登基称帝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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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父兄，你们在天有灵，一定看到了吧？冉冉没有让你们失望。从今往后，冉冉会秉持你们的遗愿，为苍生谋福祉，为天下开太平，还世间一个海晏河清的大好江山。吾王万岁万岁万岁！众爱卿平身，谢陛下。